没想到早上去帮表妹拔花生的路上啊，还让我发现了这么一条小鹅沟。你们说这样的环境啊，会有什么鱼？水面不大，但是这个水的颜色啊，比阿萨姆还浓。这么浑的水啊，钓无鳞鱼肯定有搞头啊！这个洪水刚退下去啊，到处都是蔫蔫的，搞得难受的要死。我计划就焖竿钓到那片乱竹堆去。鱼竿它是这2根老远沿加钓泥的海棠，一个是3.6米，一个是4.5米的哦。来，搞里头。来了，什么鱼？起来！哦，当脚鱼！我勒个去，好大！哇！你们看，我的妈呀，好大的当脚鱼啊！还是第一次钓到这么大的，这个不得7、8两了，你们看。哦，我还以为是鲶鱼呢。来，我们赶紧继续啊！这个当脚鱼这么大一条啊，能来个3、5条我都满足了。还是高兴的太早了，3个小时就钓了一条当脚鱼。现在天色暗下来了，我们装上这个夜光漂，准备夜钓啊！哎，来了，什么东西？哦，鲤鱼，哦呦，小鲤子，第2条，呼，来了，哦，这个大，哦，什么东西呀？哦呦，我的妈！大家伙，什么鱼？还没看出来是什么鱼。鲤鱼，哎呀，我的妈！哦呦，有点生猛啊！我的妈！哦，这力道太足了。不是，鲤鱼。这条可以，那可以吧？大鲤鱼，溜得过瘾了。第3条了，哎呀，还跑出来了！哎，来了，我，这都不中。本来还想钓一条收竿鱼，快3个小时，1条都不上。我老表在上面那里，今天晚上直接打空军了，收了，现在也不找了。今天只能又当获3条了。你们看这个当脚鱼，我勒个去，好大一条，亮喽了不？还有2条鲤鱼，这2条鲤鱼呢，一会儿老表要，我们就给他吧。